在上海隔离已经超过1个多月了啊，那很多人也都是接近30天左右的这个隔离生活，那很多人都反映自己家里的冰箱啊已经空了啊，冰箱里面没东西可吃了，到处找吃的啊，等待着这个上面发一点好吃的东西下来。但是呢，上海有一位女子最近在网上晒了她的隔离34天后的冰箱，网友们纷纷说：“哇，灾难片里面能活到最后的人啊！”这位女子分享了一段让人非常羡慕的视频，因为疫情原因，她已经被隔离在家里面34天了，但是这名女子的冰箱仍旧处于一个非常充足的状态。里面不仅有各种各样的果酱和水果鸡蛋、蔬菜也非常的丰富还有肥牛卷之类的剩下的食材再吃1个月都没有问题那真的是很厉害。很多会收拾、会囤货的人呢，最近都成为大家争相夸奖的人。以前提倡断舍离的人，现在真的就后悔不已了当然还有这个段子，还有一些抖音上的视频也显示了一些这个勤劳的家庭主妇是怎么样利用家里的电冰箱囤下了大量的生活物资，保证了全家在疫情期间的吃喝的我不知道你们家冰箱的情况怎么样了，如果有时间有条件的话，不妨拍个照发在我们这个视频下方的评论区，让大家都了解一下你们家冰箱囤的货是个什么样子的。